周一午后，雨弹轰炸桃园平镇区，受到季风环流影响，天气不稳定，午后对流增强。气象局也针对全台17县市发布豪雨大雨特报，中部彰化、南投、云林山区尤其得留意及时大雷雨。今天台湾处在低压带的环境，比较不稳定一点点。这些强降雨呢，可能会持续到傍晚，甚至到接近晚上。低压带持续笼罩，泰利台风也在17号下午2点正式升级为中度台风，但因为一路朝西北西广东雷州半岛方向前进，不会侵袭台湾，对台也几乎没有任何影响。所以慢慢的会逐渐的远离台湾。不过，因为它慢慢的已经接触到陆地了之后呢，其实结构上会逐渐的减弱，并且消散。因为它距离台湾其实是相当的遥远，所以对台湾并没有什么直接的天气影响。不过间接的呢，今天会为台湾附近带来一些长浪的现象。不过泰利台风前脚才刚走，气象专家贾金星就po文说，在菲律宾近海附近发现了季风槽，也就是俗称的台风窝，更容易让台风发展。最快在周五，台风杜苏芮就会生成，路径也和泰利相似，但会不会直扑台湾，还需要持续监测。气象局也提醒，周3前低压带持续发威，各地水汽还是偏多，要等到周4太平洋高压牺牲，全台才会恢复晴朗天气。经新闻甘美欣、黄宏杰采访报道。